生命中有个你曾在我身边守护。长辈们举起双手，搭配着音乐，眼神专注地表演手语。另外，歌唱班的老大哥、老大姐，则是跟着老师一连带来好几首歌曲表演。最后，压轴的二胡班级由帅哥老师带领学员上台演出，为信义区老人服务中心25周年庆祝活动热闹揭开序幕。我们中华民国红星智慧接受台北市政府社会局委托，大概已经25年的时间。那这段时间我们除了就是关怀独居长者之外，那我们也有提供一些文康休闲的服务。那像是我们有办理就是五大类型的班级的课程，那像是活力类型的，然后脑力类型的，然后手作类型的等等。会场外，学员跟着工作人员指示，先记下表格里的国家及国旗位置。游戏开始后，一一完成配对，挑战成功后再转动转盘领取小礼物。这个游戏考验的是长辈们的脑力和记忆力。好玩，怎么说？因为可以考验我的记忆力。我觉得我的纪律有比较衰退一点。其实我们也有办理一些相关的社团，像是桌球，然后或者是国粹，然后那还有一些像是气功班级。那其实除了让他们增进社交活动之外，那也可以让他们这样在就是可以再透过社交活动之外，它可以让他们动动脑，然后就是不至于退化。信义老人服务中心除了平日关怀独居长辈外，也开办多元丰富的文康课程，包含活力类、脑力类、手作等五大类课程。多样化的课程安排，就是希望长辈走出家门，增进与大家的互动，也培养良好兴趣，丰富晚年生活。记者陈敏伦台北报道。